欢迎观众朋友，阁继续登来《世新新闻》的现场，来自民雄县的消息。起伫日本时代的民雄招待所，算是原本民雄奉上所员工的宿舍。立伫九二一大地当中建了后，竟是被嘉义县政府认定为历史建筑。但是附近的民众反映，最近这几冬来，民雄招待所真少举办活动，嘛无对外来开放。民众希望会当活化这座历史建筑，卖予伊变成一间房仔馆。真有古早味的历史建筑，原本是日本时代民雄奉上所的招待所，算是员工的宿舍。而七十年老建筑经过着九二一大地震损害严重，但民国九十四年得到行政院文建会经费补助完成整修。但最近这几年，民雄招待所拢大门清锁，附近民众认为，这对历史建筑民雄招待所来讲是真可惜。有人在整理啊，厝总是看到嘛较整齐开落啊，对无？招待所在民国九十年被核定为历史建筑，唔那是盖棺历史建筑的十景之冠，也被全国民众票选为全台历史建筑第四十五名。但招待所伫咧美丽的外表之下，煞有荒废的隐忧。民众希望咱活化掉民雄招待所。前有里面有放一些东西的，啊，现在咧？现在都没有啊，直到目前，最近才有那个哪一家电视台来拍片的，就里面没有什么东西啊，就是养蚊子啊。民雄招待所原本被定位为表演展演中心，是打算要提供民雄地区一个多元艺术平台主管，但连续两三年并无发挥功用，民众希望主管机关会当来改善。所以，我们单看发考调，让民雄乡采访。